他今天是慈悲天。啊，请到五公，不闻道公。大家好，请坐下。各位节选大德，大家好，请坐下。目前人，真的是在我们是，还有我们在座的精英，各位节选大德，大家中午好。凡是中午好。我也荣幸。刚好有这个机缘，多留一个晚上，所以呢，目前的慈悲说今天这个结语呢，让墨学来学习。那看到各位前贤这样的修行，墨学也非常的感动。尤其看到我们习坛主几次被邀请到台上来。这里面有很深的意涵，